里沙漠广阔的空地上，很难得可以看到有如此高密度动物的地方。水坑是重要的饮水源，吸引了成群的野生动物。在一小群跳羚中，混入了一只巨大的鸵鸟。人们常常对鸵鸟的体型缺乏概念，一只跳羚肩高在1.2米左右，而身高1.7米的你，可能刚好能够到这只鸵鸟的大腿根。这只鸵鸟身高超过2.5米，视力优良，超过绝大部分飞行员。鸵鸟是陆生生物中视力最好的动物，它们的眼球比大脑重3倍。简单来说，一只典型的鸵鸟，脖子以上全是眼，脖子以下全是腿。正所谓站得高看得远，鸵鸟高举着细长的脖子，能对几公里外的敌人和危险第一时间做出响应，这在一望无垠的沙漠和大草原上都十分有优势。确认安全后，他走向他的家庭成员，2只母鸵鸟和一群雏鸟报告了情况，并邀请大家跟随。一只公鸵鸟通常有2位妻子，这便于它们在繁殖季节外出觅食时，至少有1只成鸟能在巢孵蛋或者看守幼鸟。除了以迅捷著称的猎豹和群体作战的狮子，野外的成年鸵鸟几乎没有天敌。它们的大腿粗壮有力，可以以70公里的时速跑半个小时。相比之下，小鸵鸟就脆弱许多，只能时刻处于父母的荫庇之下。作为早成鸟，小鸵鸟在破壳时就已经长好了羽毛，一等到太阳晒干身体，它们就会跟随父母外出觅食。猎狗早就盯上了它们的盘中餐。而鸟爸鸟妈们能做的，就是平等地驱赶所有敢于接近的生物。小鸵鸟每一天都盼着快快长大，以抵抗应对捕食者的无助。而有的鸵鸟却在地球的另一端迎来了截然不同的命运。说不上是幸运还是不幸，有一批鸵鸟跟着人类的卡车和轮船从南非去到了世界各地。只不过这并不是一场说走就走的旅行。早在19世纪，鸵鸟就因为它华丽的羽毛而被盯上。鸵鸟羽毛制作的帽子和各种服饰成为欧洲王室和时尚圈炙手可热的潮流单品。在鸵鸟羽毛的需求刺激之下，鸵鸟供过于求，于是除了穿在身上的昂贵的鸵鸟毛帽饰以外，从鸵鸟皮包、皮具到吃的鸵鸟肉、鸵鸟蛋，再到日常用的鸵鸟毛掸子、蛋壳装饰灯，各种鸵鸟商品纷纷涌入市场。野外的鸵鸟几乎因为狩猎而灭绝。到了今天，鸵鸟在世界各地都有饲养。养殖场里的鸵鸟过着一种固定的生活，每天被饲养员喂食的信号叫醒，除了埋头干饭就是抬头干饭。
不过万物都是等价交换，鸟生衣食无忧的代价就是鸟身被无所不用其极的剥削。生活的重担总要挑一头压在我们的肩上。不少养殖园都推出鸵鸟主题游玩，招揽游客，满足大家的猎奇心理。在这里，鸵鸟不再拥有一望无垠的开阔草原可以奔跑，全世界最好的视力反而成了累赘。尽管鸵鸟的身体构造并不适合骑乘，但一些养殖场依然开设了骑鸵鸟的项目。小小的围栏绕一圈需要走几步，鸵鸟早就烂熟于心。鸵鸟的另一个特长奔跑也没了用处。好吧，骑得多了倒也是可以上赛场。And they're off. Cats don't zig from between horses for the lead. Where's Dorinda on the inside and Bird here erratic on the outside. Cats don't zig is actually zagging on the outside, but Cats don't zig is off and trotting or 能看得出参赛鸟的松弛感，跑直线或曲线无所谓，第一个抵达终点的就是赢家。Three-way photo and Lone Petunia is up in time to take it all. Zig from between horses for the lead. Where's Dorinda on the inside and Bird here erratic on the outside. Cats don't zig. 赖以生存的技能如今成为了一场秀，不知道鸵鸟们作何感想。 To win the ostrich derby. Where's Dorinda was second, although there might be an inquiry. And unfortunately, we have drivers on the bikes. We have bikes off the ostriches, and we have ostriches. Amongst professionals. The Boardwalk 13 FD is made from professional. 其实养殖场最想做的还是将鸵鸟处理成各种商品，让它们出现在人类生活的各个场景。一只鸵鸟能产很多毛，鸵鸟羽毛的加工技术也早已成熟。采集好的羽毛先由人工按照长短分类，再清洗、脱色、烘干，便于进一步染色。 最终变成你在嘉年华上看到的千奇百怪造型。鸵鸟皮也有不小的经济价值，粗大的毛孔给了鸵鸟皮极具特点的纹理。无论是鸵鸟皮具，还是用来装点汽车内饰，都是彰显品味的存在。 坚硬的蛋壳则是给了鸵鸟蛋非常好的加工特性，是天然的雕刻材料。坚硬的蛋壳同样为烹饪也带来了挑战。这个韩国厨师光是用他祖传的小木锤开蛋就开了10几分钟。尽管我们并不理解把蛋敲得这么完整的意义在何处。 자, 쏟습니다.白水煮鸵鸟蛋，再配上吐司和咖啡，美洲人民的户外露营吃法体现了他们对食材本味的尊重。 和所有养殖动物的命运一样，鸵鸟也免不了被端上餐桌，成为一道菜。很多鸟类为了适应飞行，进化出了轻质的骨架，而鸵鸟是有骨髓的，因此鸵鸟肉尝起来更像是牛肉。一只成年鸵鸟好几百斤重，如果来个烤全鸟，要3、4个人才抬得动。 在奥茨胡恩，鸵鸟主题的餐厅随处可见，有鸵鸟肉烧烤、鸵鸟肉汉堡、鸵鸟蛋羹等各种各样的鸵鸟菜式。作为新世纪的高品质肉类，吃鸵鸟肉十分有利于维护世界粮食安全，尤其对不吃猪肉或不吃牛肉的群体而言。也正因如此，全球范围内的鸵鸟肉需求比我们想象的要高不少。
可见，无论是做一个心怀草原但机保随缘的野生鸵鸟，还是做一个体制内但受尽盘剥的豢养鸵鸟，鸟生都充满危机。春暖花开，动物们也迎来了生命大绽放的序曲。伦敦某处养殖场的恒温箱内，一批鸵鸟蛋被小嘴壳啄穿。此时此刻，卡拉哈里沙漠里今年刚刚长出成羽的雄性鸵鸟，即将迎来它鸟生的第一次高光时刻。可以的话，谁都希望能陪爸爸妈妈一起長大吧。